Dziękuję.非常感謝總統昨天晚上同意我辭去行政院院長的職務，我如釋重擔，一夜好眠。基於憲政原理，我願意為護議案成敗負責。 下周一的临时会，我将率所有的内阁阁员正式提出总辞。为使政务顺利移交，我也盼望新内阁在农历前加速组成。前面不要站起来。好，我们那个地方，地方，抱歉。好，谢谢大家。